确定。啊，兄弟们，我跟现在呢，就是给你们唱首那个，我是一个主播，我叫子阳啊，我来给你们录一首神曲，我唱首歌吧，我这个歌声还是不错的。完了，喜欢的兄弟点赞转发啊，来给你们来首歌，唱啊，我把车子开上五环。我把车喜欢的兄弟点赞转发啊！五环啊，快点把车子开上五环，什么的不管，我就是要上五环啊！五环，你比四环多一环呐、五环，你比六环少一环。兄弟们，可能就是我唱歌比较好听，完了喜欢的兄弟就点赞转发点关注就可以了啊，感谢你们啊。雨有一天你会修到几环，修到几环怎么办，你比五环多两环下班车子一直排，为了生活，为了梦想，为了放假单，或许有天我们必须要去那八环，什么车能为你放花篮啊，五环你比四环多一环。行啊，就这样了吧，兄弟们，完了喜欢的兄弟啊点赞转发就可以了啊，感谢你们，完点关注啊。